好意思。他让我不能专心唱歌。哎呀，不容易前面的气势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这第一次听我表演的观众朋友，这不是我表演的常态。叫我想要唱《红龙凤》的一起修音好，我就把这首歌唱完，让我专心一点。奇异的夫人，各位掌声好不好？